好，我们先赶快来关心一下中台烟花它的最新动态。那目前它的位置还是在台北的东南东方440公里的海面上，它的速度跟昨天比起来是稍微有加快一些了，每小时10公里的速度。今天预计呢，它要开始转弯，朝着西北的方向来前进哦。那为什么烟花台风它昨天基本上都没有怎么移动呢？最主要就是因为没有任何的气流可以导引它前进，所以它等于有点像是迷路的一个状态，在这边绕啊绕。但主要呢，就是因为高压的关系。那今天高压要开始东退，高压一旦东退了之后呢，台风都是沿着高压的边缘在走的，所以高压一东退，台风自然就会知道要往哪一个方向前进了。所以预计呢，它今天速度会稍微加快一些。但是今天要来关注到，就是它转弯的这个幅度到底有多大哦？如果呢是离台湾比较接近的话，那暴风圈有可能会扫到北部地区；如果距离台湾比较遥远的话，那么暴风圈就不会扫到，暴风圈如果没有扫到，就是不会发布路上的台风警报。但是这些变数都还是很大，所以我们会持续的帮大家来做一些密切的关注。接着来看到卫星云图，关心一下今天的天气状况。那目前台风它就在这一个位置，那预计呢今天高压就会东退，所以台风就会开始要往前进，那就会是朝着西北的方向。但是不管怎样，今天它的外围环流还是影响着台湾整体的天气，尤其是北部地区，今天降雨还是会来得比较明显一些，尤其山区的部分会有局部豪雨等级的降雨。那么温度的方面，今天跟昨天比起来，温度稍微热一些哦。今天的高温在30到34度左右，那就提醒大家外出的话要记得多补充水分。接着来看到定量降水预报图，关心一下今天的降雨范围呢，还是集中在北部山区的部分，会有局部豪雨，甚至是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哦。那就提醒山区的部分呢，如果是住在山上的观众朋友，真的是要多加留意哦。这个防台的准备一定要做好，也要慎防一些这个石头啊可能会崩落、塌陷这样的一个状况。那另外在平地的部分，今天也都是有机会，就是间歇性的大雨，可能就是一阵一阵这样子下，伴随着强风的情况。另外可以看到，包含的中南部地区今天也是会受到影响，所以也会稍微下着一些局部的短暂阵雨。到了晚上的时候，这个雨啊恐怕只会越下越大。那最主要就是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这一段期间，烟花台风会是距离台湾最接近的时候，所以也会是影响我们最剧烈的一段期间。那就提醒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防台的准备是一定要做好的。另外来看到大雨特报的部分。中央气象局是针对了中部以北的县市，都是发布了大雨特报。那发布了豪雨特报的范围，主要就是山区的部分，目前都是豪雨特报，所以就是要提醒大家，今天外出的话，一定要多加留意哦，因为这个台风的外围环流，它现在离我们越来越接近，那它对我们的影响也是会越来越剧烈的。再来看到天气走势，关心一下未来的天气变化。那今天跟明天是台风最接近台湾的时候，所以全台各地都是有机会下起雨来，尤其是中部以北、宜兰、花莲的观众朋友要特别留意。另外，东半部地区受到台风外围环流沉降作用的影响，还是有可能出现焚风的现象。到了礼拜天开始，台风就要慢慢的要远离我们了。但是台风远离，好，北部地区的降雨可能会稍微的趋缓下来，但是紧接着换着中南部地区要下起大雨。最主要就是台风远离，它带进来的就是西南气流，西南气流带进来，水汽也跟着来了，所以中南部地区在礼拜天到礼拜三的时候都是有机会下起局部短暂阵雨，甚至呢局部大雨哦。所以提醒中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防灾的工作也是要做好。最后关键字我们要来提醒大家的是呢，今天台风要开始慢慢的通过北部的海域的这个海面上，那所以全台各地的天气都是相对比较不稳定一些。那中部以北是会下着一些局部的大雨，北部的山区有豪雨，都是要多加留意。那提醒大家外出的话，也要记得多多的看一下这些路况的资讯。以上就这节的气象资讯提供给您。